每年的8月20号是房仲公益日，新北市不动产仲介工会在新庄举办捐血活动。虽然天气炎热，不过民众一大早就来排队捐血，响应公益活动。每年8月20号视为房仲公益日，因此新北市不动产仲介经纪商业同业工会在新庄中华路口举办捐血活动，也展现了房仲关怀社会、不落人后的精神。举自己社会，用自己社会，然后举办这个活动，来让大家来捐血，然后回馈给社会啊，做一些公益。捐血一代救人一命，回馈社会是我们工会秉持的原则。那这个活动我们一直持续下去。虽然天气十分炎热，但是民众一大早就陆续涌入排队，挽起衣袖，热情参与捐血活动。是捐500cc 的血，需要帮助需要有用到血的朋友们。如果你今天没有办法来参与这个活动的话，记住8月17号的时候，在板桥北二门广场，我们有办一个全国性的捐血活动，欢迎你来参与。为鼓励民众捐出热血，帮助需要血袋的患者，主办单位今年特地准备实用的购物礼券，感谢大家热心响应。其中还有母女党结伴到场，不畏炎热天气，共同为暑假的血液库注入一股爱的暖流。跟我女儿一起来捐血哈，因为她新北市不动产仲介经纪商业同业工会他们提供的全年礼券，觉得很实用，可以买生活用品。新北市不动产仲介工会也在这次捐血站更打破纪录，募集到400袋的捐血量目标，让热血传递你我的爱，共同为社会尽一份心力。记者黄佑贤新庄采访报道。